OK，A 版本这样子调整完之后，终于全部结束了啊。然后这边一样，先存档哦，那个搞了半天，储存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要把它汇出成纯音乐档，纯音乐档在这边 ，Project 算会呢，那我只要换成纯音乐档 ，Audio only，Audio only。算会时间24分钟，怎么可能啊？MP3，好，来，那它这边是这个跑牌 A 版本 MP3，OK，好，算会到档案开始，怎么可能需要那么久呢？好了没？先算来，对嘛，3分钟，因为我开始设4K 是因为我用 OBS 录影啊，这个是 Kdenlive 是编辑声音是两回事，然后我才晃了啊，不是。好，那事实上其实应该用 Audacity 会比较适当。Audacity 是纯粹是编音乐的啊，但是我没那么熟，但是我知道Kdenlive 可以这样子使用。好，还有2分钟，我先暂停了，等一下再继续录。